春节前呀、我们集中拍了一些小区啊、这个叫做海运阳光，也是前不久拍过，而且不止一次啊、第一次是拍小区，第二次呢是因为有一对老夫妻，他女儿的狗丢了啊，又去了这个小区啊。现在咱们继续往西面看看啊，西面有些小区可能还没有拍，咱们看西面啊，这是银滩的这个中部啊，快到大拇指了。看这边有个小区叫金湖路，金湖路现在车上啊，这个路上车真少啊，这个冬季啊，银滩确实是比较冷清啊。这是什么小区呢？这是海翔花园。哎，在这个小区这个地方有一个家在银滩文化交流中心，北京人在银滩，瞅瞅看看，北京人在银滩，停在这儿吧。啊，在海翔花园小区啊，这个门口这个地方有一个北京人在银滩那么一个门牌，写的北京同乡会，北京人的家。咱不是北京人，再探访探访吧，看有没有人啊。门是不是开的？开的，有人应该。您家在银滩。哎，有人吗？有人。哎，你好，你好。哎，你好。哦，你们这是这过节，在这啊。哦，这个我还真是有个北京同乡会是。对，我们北京的朋友都来。居家养老啊，各个方面都很好啊。您坐。啊，谢。您是那个石大王先生吗？啊，你咋知道？我们看过杭州视频嘛，看过您的啊。啊，就听声音听出来了。啊。哦。坐这儿吧。啊，您坐。啊，谢啊，还有营业执照。哦。哦，这什么是家？家是一个感情的港湾。对。家是一个灵魂的栖息地。是精神的乐园。哎，这个机构是什么时候建的？你们这个？去年。啊，去年成立的啊。对。哦，北京人的家。啊。北京同乡会。啊。都是我们北京的同志们。啊哦。居家养老啊。去年10月15号吧。哦，那才去年十月十五号。就是2021年的十月。啊，那一年多了。一年了。啊，我还说去年的话，是2022年。那日子。一年4个月了。哦、你们过节也没回去吗？没回去，就在这儿待着呢。对，养过没有啊？没有，没养。出过门？没出过门，在银滩安全啊。这地方真养人。去上面看看。啊，行，你参观参观呗。啊，这是底下是个接待室啊。啊，接待室。底下是个接待室，就相当于哦，餐厅嘛。这还有什么？北京同乡商社。哦。本着自愿原则，通过扫码。还有这个可以自愿捐款，50到200不高。记名方式啊，这个是主要是活动是日常品茶聊天。对。自带饮食小聚小酒，节日 AA 会餐。对。这样子的一个形式是吧？是，而且是公益的，薪资5。楼上吗？走，那楼上看看啊。楼上。那行，参观参观。楼上。行。画室。啊，还有画室。啊，你们这是搞艺术的吗？我们就是联艺嘛，你们的。啊？联艺完了以后呢，有些体会啊，什么东西啊。哦。老年人喜欢。这是一间房子，有这都是是。都是国画，咱们的会员画的。这是北京的一个这个穆玉红老师。哦，这不是穆玉红。哦，是名家呀，穆玉红院士，不得了，这59年就是院士。哦，他给你们画的。对。他的作品啊。对。基本上是他的作品。哦。
还有点书香味呢。哦，这是画桌是吧？一般都是用这种展，是对，画案就画案啊。哎，这个还有羽扇的画家们啊，羽扇的画家也有啊。哦，这样子的啊，你们这个地方算是咱们一滩，也算是中心位置啊。中心位置，中心位置啊，对呀、啊，你看离大拇指那么近，离海边也近，对，位置不错。哎，咱就想这个，你们这个现在成立了一年多，有多少会员啊？会员大概有150多个会员吧。哦，150多个会员，哦，会员我觉得还不太多。因为疫情这三年嘛，没有怎么那个组建自己的这个小会员。疫情三年是吧？哦，因为有的是暂时过不来吧。对，你们为什么要成立这个组织呢？当时怎么想的呀？因为这个北京人毕竟在银滩的多吧，想让这个北京人在银滩享受有家的感觉吧。有的是单身过来的，还有的是在这住个10天半个月的，或者还有更长时间的吧。哦，反正我呢，这个银滩从东跑到西，哎呀，见的北京太多了，哪个小区都有北京人。而且像我们小区，我是太阳荔湾的啊，我们小区的北京人呢，那特别多，占了我估计占的比例特别大。还有一些小区北京人很多。那让我坐下啊，那就坐下。哎，那个什么，我麻烦问一下，你们说这个在银滩，北京有多少？你们有没有数啊？大概有个7-8万人左右。七八万人还是7-8万户啊？户多了，从东到西。啊，对，我听我一个北京朋友啊，大兴二区的一个北京朋友，他说在银滩。这个光北京人就有20万，我觉得太恐怖了，我不大相信。但是他这样说，他说也是据说，你们觉得呢？这个高峰期啊，肯定会能达、会能达到这个数吧？因为疫情这三年嘛，是吧？人都没怎么来。我不是说的现在，就现在肯定在过冬的人肯定没多少啊。哪个？对，现在目前也有3万到5万人，差不多5万人，3-5万人现在应该有。过年没回去的不少。在这儿，哦哟，是，反正我们小区北京人不少，北京人不少，但那么大的数量，反正咱们银滩有个将近200个小区吧，140-150个小区，那么多小区，200打不到吧，有140来个小区吧，140多个小区还是有的，对，每个小区基本上都有北京的，对，人家有这种说法，说咱们这个，银滩是北京人的后花园。有的说是青岛人的后花园，我看青岛人并不是很多，虽然能看到不少青岛的车牌，但北京的车牌你随处可见。对，是吧？您是北京哪儿的？我是北京朝阳的。朝阳区的啊，那你想你们这北京人为什么要到银滩来？你谈谈。因为我感觉啊，就是我觉得啊，山东威海啊，这羽山还有这么片净土，特别适合老年人在这儿。怎么说呢？养老啊、居住就是旅游、啊，北京人的候鸟生活嘛，哎、啊，都是这样的，是吧？我不是说代表说北京，反正我们北京的朋友啊，我觉得应该上这儿养老的，是吧？这个怎么说呢？一是空气好，一是二是靠着二是环境大海边啊，大海边环境非常好，是吧？其实我挺自私的，我都有点怕。你看北京这么大的体量，几千万人，他来个几分之几，1%、1000分之1要来银滩的话，那银滩不都盛不下了。我觉得银滩人不能太多，逐渐的在升级在改造嘛。哦哟，你说银滩要是人多的话，将来那银滩也不是我们向往的地方了。我真害怕呢，我可能我有点自私啊，因为最近最近这个打听银滩房子的，想在这里投资的，这是不是这买房子这个安家的，就是说就置业的吧，好多的，咨询的很多吧，打听我的很多啊，打听我的也很多，打听你的很多也很多，你是打听北京人的，不，北京人在这儿那什么的，他也打听，他说你看这怎么着怎么着啊，打听到你身上也不少，也不少哦，看来就是我不是北京人都有人打听到我身上。不是北京人，类似北京人。类似，您是谁是这里的负责人啊？我是负责人。啊，您是啊，您就是说这个机构是您成立的？对，这是2021年10月15号，是我自己
成立的这个。哦，你成立的，那这房子是你买的还是租的呀？这房子是租的。哦，租的房子，哎呦，那你还挺投入的呢哦，你看看，为了北京人，我听你的口音不大像北京人。我不是北京，我在北京之前工作20多年。哦，在北京有20多年的生活经历，那也算半个北京人了。因为对北京特有感情嘛。哦。来到银滩以后，毕竟去北京次数也少，我看这地儿北京人挺多的，所以就在这成立一个北京同乡会嘛。哦，同乡会，哦，对对对，挺好挺好。我要是北京人，我也加入进来。谢谢您，现在也能加入，那就不存了，咱的血液得存点儿。哦，今年肯定来银滩的人会更多吧？更多啊，会翻倍，会翻倍啊！那高铁一通以后就更不得了了。一是高铁一通，高铁应该在10月底应该能通车。他说4个小时嘛，对，从北京到这4个小时。四个小时，咱本省是1个小时，2个小时，经济圈省交通是1个小时。对，然后是本省是2小时，然后跨省到北京、上海这些都是4小时以内。是是是。那将来那个银滩又火了，又火了。将来很方便了，将来去北京、去上海的话，早晨去，中午在那儿吃饭，吃完饭晚上能回来了，就能回来了。交通拉近了距离，是吧？山东的交通啊，对，一直在全国是领先的。不，我现在我觉得还不行。你比江苏，我去过江苏，那高铁一趟一趟的，那真是跟那个什么公交车一样那么多。那属于成熟的。南京，我在南京坐过高铁，真是不得了。南京到上海，南京到什么地方呢？哎，非常，他们好像出行好多都是靠高铁了啊。哦，现在那你们在这待的这个屋子，我觉得还有点冷啊。你们靠什么取暖啊？下边有个小暖气儿。有暖气啊？哦，坚守。现在还没有，开始吧？刚过完节。过完2月2日吧。过完2月2，重新又开始运转开了，运作开了。今年一年哦，你们还有一些这个什么画家朋友、名家，啊，院士不得了。对，也说不上是名家吧，就是一种这个书写的一种爱好吧。嗯，咱们银滩这个搞艺术人挺多的，各方面的人才都有啊。嗯，这地儿怎么说呀？这地儿算银滩的书画一流街吧。啊，书画什么？一条街，就是书画啊，这里就是书画一条街啊，这条街有好多人搞书画的。再往北，咱改的大概有10几个店吧。哦，基本上都是本地的或者外地的喜欢写作的。哦，集中在一起了。对，就好比北京的什么什么什么几八，968，是包括这个李老师啊，还有张国熙老师啊，他们的工作室都在这里。哦，好多北京人的工作室在这儿。对，都是搞书画的。对，书画，还有这个就文字这方面，文字方面的哦，看来以后就是你这个北京人知道你这有一个这么一个地方啊，北京人都可以到家里来看看啊，到家里就转转，就是互通互助。对，你看对面就是海云阳光小区吧？海云阳光啊，海云阳光就是前两天我还刚去拍过，我还想我说对面是哪个小区，我过来拍拍。这小区北京人。也很多哦，这小区北京人也挺多的啊，北京人也挺多的。哦，那谢谢你们了，给我介绍这么多。好嘞，好嘞，哎，谢谢您，哎。